腾起头喽，腾起头喽，我是大兵啊，最烦你。撒当啦哩呀，撒当，听不懂呢。呀，下车。大兄弟来了啊，来了姐。还是老闺女吗？对。好嘞。下车。哎。姐，半天没来了，挺忙啊。啊，还行，今天有点急事儿。哎，急事儿啊！啊，我说大兄弟啊，我说呀，咱可不能再赊账了啊！再赊账啊，我老板就要扣我工资了啊！是，哎，嘞，哎呀，你算上连上回一招欠的多少钱？现在的？一共上回30，一共150。150哈。啊，那个这样，哥今天有点急事儿。完了，这个月呢开完支，完了哥再给你送来啊。这怎么的？哥再给你送来，完了哥再给你送来。哥，哎，你跑了！哎，别给钱呢还！哎呀，兄弟，你先给完钱再说。兄弟，你得给完钱去。下个月给你送来。你别找红灯啊！哎呀，别红灯！哎呀，有回事呢！我知道，我到给你送来啊！你快点！太磨，都是下月肯定给他送来，五马长枪的，闯个红灯。腾起头喽，腾起头喽，腾起头喽，加油！啊呀，哥啊，有3的97的97来熄火了，加满啊！加满好嘞，上表清领了啊，清领。好嘞，哎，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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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啪！啊！咚，嘎！好嘞，哎，好嘞，你加我卡给我来，卡给你，看看。一共450啊，哥。看卡里头剩多少钱？你这卡就剩200块钱了，还有另外250是现金还刷卡。你先把卡给我。250，老妹儿，你这样吧，你信得着哥不？信着。信得着哥，你这样，你先替哥垫上啊。我哥改天开支，我再给你送来。啊，哪有这样的哥？行，哥再改天给你送来啊。聊聊呗，哥。我知道，我明白。把这张卡。250呢。我知道，改天我给你送来。你给我送来，今天我又白干了。不是，你送来，改天给你送来。你别上来。哥，聊，你别过来了，你看你。改天我给你送来。哎，改天给你送来。我超速了，超速扣6分。你这么撵我能不超速吗？哎呀，250啊！犯不上。哎呀，气死我了！好了，一会儿给拿，别忙，一会儿拿。小弟弟，小黑 BB，你这个人啊，开车怎么又
抽烟又打电话的，很危险的，侬晓得吧？哎呦，你没有系安全带，哎呦，吓得我这个小心扑扑跳啊！哎，你知不知道，你这种小体格，万一要出现什么事故，你就会被撞飞出去的，会被撞不见掉的。哎呦，吓死我了，真是！精神病吧？哎呦，讨不讨厌？哎啊！你说那号可能等我找本我记一下啊。当！哎呦！哎呦！你这个小黑东西呀，你怎么开的车啊？会不会开车啊你啊？我跟他接个电话。哎呦，我跟你讲，我倒不是讲你呀，我刚才从你后面上来的时候，我还以为是无人驾驶，侬晓得吧？哎呦！你这样，我今天有点急事儿，这事儿吧，哪天我找你单独处理一下，好不好？单独找啊？啊，我现在没时间了。什么意思啊？要赔我车呢，侬晓得吧？你给还要赔我车呢！要赔我车呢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不是，有马上到了啊！好了啊，好了。哎，干嘛呢？这是啊！你看，是至于吗？警察叔叔，这个。你好，同志，请出示你的驾驶证和行车证。给，你家先别录了，好不？你这个过程先别录。接着录，给特写啊！来下车。哎呀，真是我错了。自己刚才哪儿做错了，知道吗？就赶点时间，今天就赶点时间。不要辩解啊！刚才的情况我们已经全程跟踪记录下来了。你别录了，卡你！以后怎么见人呢？你的行为已经触犯了《中华人民共和国道路交通安全法》。来给特写，来，就这小灰模样，来给特写。别的还是差不多得了。我告诉你，我们会根据你的情况对你进行处罚啊！行，我接受，我承认。来，拿这单子，尽早交罚款啊！好。告诉你，你的这个驾驶证已经被撤销了，好吧？来，对镜头笑一个。你看。好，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您现在看到的只是一个个例，我想告诉大家。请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注意，珍惜生命，文明行驶，从你我做起。好，谢谢大家。我下回再不敢了。好，对不起啊，别跟我学啊，谁也别跟我学啊，谁也别跟我学。哎，车，哎，溜车了！快回来吧，溜车了，左漏！哎呀，前面3老头左漏！哎呀，撞！哎呀，活该呀！